Yo， what's up？Hello， 大家好。大家好，我们是 Smay。我是 Thomas 郭晓东，我是 Isaac 吴凯明。Freestyle 比参与。我是好人做人，我是阿雅。懂啊懂。OK，第一个问题，新年最讨厌被问到什么问题？几时结婚？啊，不知道问什么嘞？如果给你选的话，新年你要带谁见爸爸妈妈？啊，给他了啦，报上。经理人。经理人。你觉得带经理人去见爸爸妈妈？是咯。谁最帅？我觉得在我们当中里面啊，Daniel 最帅。请问 Tara 几岁的时候才开始交男朋友啊？才可以开始交男朋友42岁。哎，你给我问题，你还要问问题？你还没有问啊？啊，这就是你要讲了。这对，惩罚吗？是有惩罚。 KO Round 2。好，请问 Smay 里面谁是老鼠屎？懂吗？豆，请问用老虎、老鼠、大象、蚂蚁造一个句是怎样的造句？哇，老虎、唱那首歌啊鼠、老什么啊？大象、蚂蚁。造一个句啊！老鼠遇到老虎，老虎遇到大象，大象再遇到厉害哦！蚂蚁。蚂蚁，所以很开心。他们请住在一起。问他啦，哎，不是，请问他啦，请问你以后的孩子会叫什么名字？第一个 Pass，OK， 快点。李小龙，你姓赖。赖小龙啊。请问，如果有一辆车从右边撞来，你要闪哪里？右边。新年的时候你喜欢吃什么？没有了。我给你了，我给你了，我给你了。让拿。是吗？对面很好了啊。想要。你不对。牛瑞阳是不是差不多？哎，对，OK。中了啊！来，这两个啊，上前上。就这样子没有，我上前。我觉得他们很贱呢，他们拖时间呢。哎，是他嘞，我这边还可以。他问我大象老鼠，我还要想一下先是吗？ KO。 5、6、7、Go！ 我都跳哦。真的真冲的。来 ，Next。OK，Isaac，Let's go。喂，喂，这什么？这很爽哦。哇，这个身体好哦。血液循环 OK。哦哟。 6、7 Go。我觉得爬在上面比较痛一点。我觉得脸下去好贵。换成榴莲壳应该比较好。哇，这么厉害啊！你们的惩罚。你们试试看。啊，你试试看。不要了，我们比较老嘞。谢谢大家观看我们这一集的小游戏啦。那最后呢，祝 8FM 新年快乐，也祝大家新年快乐，万事如意，龙马精神。记得看 Smay。对，记得去看我们的 Smay 这个节目 ，OK。